再来看高教工会锁定大专教职人员人数上侪30间学校，分析发现讲有7成申诉霸凌无定出处理的期限，有9成是欠缺制度甲规范，所以要求教育部跟劳动部应该要求改善。我跟同事们经历了不法侵害和职场霸凌的残酷事实。靠讲家己伫校内受到霸凌的过程，已经教真侪年的陈老师，直接讲伊家的私校工作过劳，尤其对霸凌案，校方处理无积极，让人身心创伤。还是让霸凌者继续担任我的主管，继续对霸凌者施压，还打我的年度考绩，完全没有保护霸凌者。伫高教工会协助之下，陈老师站出来，讲家己受到工课中霸凌的痛苦经过。因那高教工会锁定大专教职员人数上侪30间学校，分析发现讲有7成学校申诉霸凌，却无处理的期限。9成学校是欠制度甲规范。如果不成立，我可以怎么救济？如果成立的话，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相关的一个处分啊，或者相关的一个相对应的措施？没有，高达7成的学校完全没有。同仁他在决定要投诉之前，他会要鼓起很大的勇气，然后不断的在想：我该去通报吗？我该去申诉吗？因为接到真侪教职员受到霸凌的求助案。高教工会呼吁讲，校方伫工课中霸凌或者是不法侵害的调查处理程序，若针对校内的处理不好，应该建立校外搁再申诉救济管道，要求教育部甲劳动部监督各校改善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